这一个万用开瓶器哦，大家可以用这个方式，就是把这个接头先转下来，先把它拆解下来，扣住到你的人眉，不管你是怎么平口的，不管你什么规格，先扣住之后，你再把它转上，再把它转到最紧，再把它转到最紧，这样，转到最紧，这样最紧。当然，这个针在还没灌之前，针先收上去。当你这一个地方转到最紧之后，要灌的时候，针在下方，针在下方。